嗨，大家好，我是 DustMZ。今天是2022年的6月14号晚上的21点20分，很高兴又跟大家来见面了。大家玩推特的可能就知道啊，比如说像我发布的这只鸭子的图片然后或者是一些其他人发布的一些图片，大家刷的时候，你们在刷推的时候可以看到很多这样的一些一些图片，对不对？应该是非常非常多的，很常见的一些图片。这个还有一个剃了毛的猫，还抓了个小辫子啊。那如何批量下载这些图片呢？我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工具，叫 FATKUN 这个工具啊。它是一个谷歌浏览器的一个扩展程序啊。我们在你们打开的时候，我们首先安装谷歌浏览器就不是我们本次教学的重点啊，大家自行安装。然后再点这个右上角的三个小点啊，点这个地方更多工具，然后点扩展程序。扩展程序打开了之后，点这个三个横线，然后点这个打开 Chrome 网上应用商店，大家打开这个地方，然后在这个地方搜这个 FATKUN 这个，直接搜这个就行了。大家可以直接就搜到这个 FATKUN 图片批量下载，大家可以看到啊，直接点这个。然后这边我们直接选择添加到 Chrome 啊，添加到谷歌浏览器。大家要明白一下，就是这个是谷歌的应用商店，这个是需要一些网络环境的，不然它会报错的啊。我们再点一下重试，我们再点一次添加到谷歌，添加扩展程序，大家稍等一下，它正在安装，然后大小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是个2.1兆币的一个扩展程序 CRX 格式的啊，大家等它一下，我们安装好了，给大家实际来演示一下。这个呢，主要是什么用途呢？比如说你批量下载一些小姐姐发布的图片什么的啊，这个插件是支持在线选择的，它支持用分辨率来过滤，然后也支持一键下载。这个开启同步功能我们是不需要的啊，这个点关闭啊。然后这个地方先点一下这个像这种像那种拼图图案的，然后把这个勾打开，这是别针啊，不是勾，别针打开。别针打开了之后，它就在这个地方可以出现了，大家可以看到啊，在这个地方出现了。然后我们平时用的话，比如说我们打开了一个 Twitter 的页面，对不对？然后我们可以假装再刷一下，重新加载一次啊。然后下面其实还是有很多图片的啊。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直接点击这个，然后可以选择下载当前页啊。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可以选择下载当前页，或者它这边提示的是 Alt 加 Z 啊。你按一下键盘上的 Alt 加 Z， 我这边就直接点这边给大家实际演示一下啊，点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地方的话就是包括一些用户的头像包括一些他们发布的内容，它都已经显示出来。特别是这只猫咪猫咪是这个图片分辨率是1110乘以1019，这个还是蛮大的。还包括我这边我推特账号的头像也出来了，大家可以看到我推特账号的头像也是可以直接显示出来了。然后这个你怎么过滤呢？有些小的头像你是不需要的，我们在这边拖动这个宽度和高度直接可以让它过滤掉。就是一个页面如果非常多的时候，你往上拖一下这个宽度就设置为最低的话，假设我们这边设置为80或者100，假设是100左右这边也点一下，你可以点这个编辑的，这边点编辑我们指定一个，比如说宽度是100，然后这个最大的话我们就写10000这个我们最大就没有什么限制然后最小的高度的话，我们这边也是写100然后这边这个也是没有什么限制，我们把它给点一下然后点到旁边空白的地方就可以。然后的话，你如果要预览的话怎么弄呢？预览的话，这边有一个就是点视图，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个视图，预览的视图，这边你也可以点大，然后也可以点这个视图。你看，大家可以直接在这边看到了这个图片是非常清晰的，还有包括这些猫咪，它这个整个图都是非常大的然后这个下载下来的话，直接是一个就是原装的一个大图，我给大家示范一下等会儿我们右击保存一个，然后还有一个通过这个来导出的，这边也可以导出链接，大家可以直接导出用其他工具下载。然后我们这边就直接点一下下载，
然后这边我们点击不再提示，就是下载位置啊，我们这边不需要提示了，我们点保存图片，然后它就开始在依次下载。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下载的时候它这边图片的名称啊是比较奇怪的，对不对？然后它这个地方是支持重命名的这个地方啊，它可以按规则呢 ，picture 下划线啊 number 001这种格式，它支持序号、后缀名、文件名这样子的一个更改方式啊，这个你点一个勾就行了。我这边下载测试一下的，这就不给大家来重命名了，没必要啊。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去找一下猫咪的那张图片啊，我们打开这个目录啊，在文件夹中显示，好，在文件夹中显示呢，我们看一下猫咪这张图片，猫咪这张图片是183 KB， 大家可以看到啊，这边我点一下属性，右击啊，属性。183 KB 已经算大的了，在 Twitter 里面，因为 Twitter 对这个图片啊、视频啊压缩的比较厉害，这边是单位是像素啊、宽和高度啊、分辨率都在这边。我们在这边可以大家可以在这边选择啊，就是选到那只猫咪，我们在这边点右击保存。首先这个图啊，我们先右击保存，图片另存为。我们给大家示范一下啊，就点选到图片选到下载，然后选到这个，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图存一下啊，我们是小图。这是很小的一张图片啊，然后我们再点一下，然后在这边再右击啊，图片另存为，然后这是第二张图。好，我们看一下大小啊，一个是这个，一个是这个，不对，一个是刷新一下，还有一张好像没出来，大家可以看到两张图片在这边这个第一张就比较小，大家可以看到啊，第一张是比较小的，第二张就是它的链接了啊。第二张这个图就没问题了，大家可以看到是183 KB， 就是你至少是要点开的那个图片才是大图，有些甚至还不是的，有些必须，它的链接我也给大家看一下，是一个点 large 的链接，给大家看一下，就导出链接。大家从这边其实是可以看出来，还有一个小点就是我如果用手机拍的那种照片，它的分辨率其实是比较高的。它是高于初始值的那个预设值的，所以我这边没有显示那只鸭子的照片，对不对？大家可以看到没有那只鸭子的照片。然后猫咪的这张照片呢，100多 KB 呢，虽然分辨率很高，但是它一定是从网上从别人那边扒下来的图，然后它自己贴过来的，这就明显可以看出来。然后因为我们刚刚在这个地方，我们已经自己设置了这个最小宽度和最大宽度，对不对？这个我们也已经保存了，这个它已经这个就预设了，这个不会更改的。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这个先关掉啊，我们重新刷一下这个页面，然后我们重新来提取一下这个页面，看能不能把我们这张鸭子图给刷到啊。然后在这个地方再点一下当前页面。好，我们这个应该是更新了，我们点小图看一下，然后这个视图这边也还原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边又过滤出一些大图了，就超过4096的这个大图又出来了。大家可以看到，明显可以看到的啊。我们的这只鸭子图呢？大家稍等一下，我们再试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只鸭子图现在终于出来了可能刚刚没有成功显示，但是现在是出来了。它的分辨率是1536乘以2048，大家可以看到啊。你也可以在这个地方，如果某一张图我前面没有跟大家说如果我要单独下载这一张图，那就可以先选中这一张，把它给勾掉，然后这边点一下反选，然后就可以这样子整个下载了或者是就是反选，特别是要反选几个的时候这边是如果只有一张嘛，你可以直接点下载，知道吧？大家明白一下这是非常方便的一个操作大家常用就知道了。用它来下载推特这些常规的日常比较主流的网站是非常方便的，它支持的网站也是非常多的。那今天的视频呢，那就比较简单了，就到这边了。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给我点点订阅，点点 like，拜拜。